第4位是在地里的李明黄立平黄先生。各位长官，然后亲爱的大学者，还有台北市政府的长官，对啊，今天好像只有在地里好像只有我来哦，就在非常后面新认识的。那刚才其实几位老师还有我们联盟的伙伴的分享，大致上都同意这个方向。那我们特别要提醒的是，老生常谈啊，这是属于中华民国的资产。身为管理单位，身为督导单位，怎么样去做一个善良管理应尽的义务和责任？我们不是苛责啦，只是说真的请主管机关再帮忙一点。那这是第一点。那我们其实讲在会刚才报告里面，第一个澄清几点。第一个，我觉得开放目的绝对不是为了铁道迷的需求，那是为了中华民国所有权人的需求。所以在观念上要澄清，不是为了一小撮铁道迷。这个概念而已。再来，台铁到底开放的标准是什么？因为我们已经历来不断的我们也协调各个社区单位，然后有学校、有社区大学，还是要我们办公室协助，都拒绝。我不知道那个标准是什么。里面说个案专案申请，我真的不知道这个标准是什么。那既然有个标准的话，告诉我们标准，我们尽量来达成嘛。我们说好，我们知道以前台铁在的时候，我们团进团出。那我们就团进团出嘛，我们尽量来处理，但是看起来又不知道怎么，我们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这个是很枝微末节的事情，然后请真的帮忙。再有关今天的公听会，我就想请文化部再澄清一下，说，到底我们现在这个公听会是在哪个程序的前面，或者说到底目的是什么？是为了管理维护计划的先征询市民社会的意见，还是怎么样？这个它后续的期程是什么？会需要这个部分能够提早让我们知道。因为后续我们还会遇到几场公听会，它解决什么问题，我们比较能聚焦来配合。所以那个平台就很重要，到底怎么来做这个平台？文化部和台铁的角色怎么纳进来？还有地方文化局，因为我们地方文化局其实是相对于说，现在不是我们所管属为难啊等等这种，当然啦，我相信每个人都有每个人为难之处，就像我在地里我有我的为难之处，那我们怎么来协助处长，我们都愿意来尽量来协助。所以法源的部分可以厘清，然后期程的一个规划。再来，其实开放除了开放以外，它其实是一个协助维护的一个机制的机会。比如说，这单纯来讲，怎么打扫这个部分，这都可以来想办法。我不能讲说我们都这个3头6臂都很厉害，什么都会做。你给我们方向，我们来想办法。你真的有困难，我们一起来协力解决，因为是大家的东西。所以这个事情说开放其实是维护的机制的一个部分。再来，我在想，我们现在是一个规划设计的前期的一个阶段嘛。所以我觉得我们在一开始的部分就要厘清楚，为什么刚才讲说它不是为了铁道迷的需求，它是整个国民的需求。那怎么纳入一个在地社区的参与？不是说在规划案里面要求说你开几场公听会还是盖一个工作坊就好了。我觉得我们要帮助那个社区把声音发出来这件事情，那个机制要建立。所以可能在规划案另外再设计一个案子，专门来做社区的培力这个部分，我觉得也是有必要的。那这个部分也请部里面或是台铁里面多所协助，因为这都不是单一单位能够处理的，然后怎么把这个社区的平台做成，那可能是需要3到5年慢慢培力的一个过程。要不然我们现在其实像之前保北厂的时候，我们去找里长或者我自己找这些里长，他们都很在意的关系。但是这个保下来以后，大家就觉得没那么大压力，慢慢等专业的来规划，大家都很相信专业啊，结果专业的规划就是到现在我们还是不太清楚未来在哪里，这是我们担心的事情。好，所以这个部分要让社区能够站起来。再来，未来的管理经营里面，社区有什么角色？在一开始我们就要去希望达到什么样目标的那个大体的想象可能要出来，而不是说这是专业者再进来，他就是下一个松烟还是下一个什么哪些管制？专业者很高兴啊，但是社区一点感情都没有，这就是我们担心的事情。再来，我们还是再重申一下这个的愿景，就是说我一直觉得台北机场的条件是很特殊的。它是一个可以让全国国民变成铁道迷的地方。我不是铁道迷，我先澄清哦，所有人都介绍我是铁道迷，我真的不是铁道迷，我根本不了解铁道，我就是纯粹住在后面的居民。但是我带老人家进去，我们之前就先去办导览。本来想说这个机场我这边要订某台机啦，进去说那这样全区保留做铁道博物馆，然后这就是那个场域的问题。在座没有去过的人觉得我们在讲空话，你去过你就跟我讲说全区保存，怎么不赶快做？故事就这么单纯。我们去跟老师们推广，老师不知道什么，能不能带我去看一次？我现在这都没办法答应你说，可不可以请家长会写论文那个给台体，这对学校也很为难嘛。所以这部分我们也希望就是说，那个愿景是什么？假如希望让全民都成为铁道迷的地方，怎么跟他们的生命产生连接？
能够看到阿公上来台北硕士的时候这台车，你阿公可能就坐过这台车哦，他才会今天到了松山区某个地方买一块地，然后开始做什么？那故事的连接就是真正的关键。这也是我觉得地方政府的责任里面，因为很多细微的东西已经也办过了，能不能再多使一点力？是文化部能不能来协调，说让地方政府来多有一点角色，而不是说现在你给文化部就算了这个事情，大家怎么来协力来这个部分？当然是给大家找麻烦呐，但还希望大家在费心。那整体来讲，最后就是我们希望在这一次公听会之后，我们确定一个方向。第一个，这是一个公司协力的，是一个跨部门要来合作的。就是台铁也不要觉得真的很委屈啊，我真的觉得台铁可能会抱的另外一个心态是我赚到了一个全台湾最大的国定古迹，是我台铁所管的，有没有那个气势？不是在讲那个300亿、400亿，还是200亿，还是那个几百亿的那个问题。不是啊，这当然你觉得打高空啊，但是对我而言呐，我真的期待是这样。假如态度不一样，铁道文化志工队能不能进来进驻协助？怎么样做定期的开放？10月份假如铁道文化节来不及办，最起码嘛，我们就确定我们可以办几场固定早晚的场次来做部分来做，就这么简单的一些诉求。现在的维护才是未来开放规划的基础，要不然等东西都烂光光，我们怎么做未来的部分的规划？这真的是我们担心的。以上报告。非常宝贵的意见，所以让我们今天开放这个主要的目的有2个，一个就是我们想听听各位未来筹划在利用的一个想象、一个规划。那第2个，我们也是觉得这个是平台，民众参与、设计参与，这个是很重要的。我想设计公里票都有20-30年，实际上我也是最早都是因为设计的频率这个概念，所以我们实际上。接下来会有一个团队，会来规划这个策略，然后会跟设计来参与。那刚刚所提的意见、国际研讨会等等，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在思考。那这个过程当中会来发生。我想我们非常很高兴，也接受各位的意见。那我现在一定也在思考未来这个过程当中设计的参与、设计的比例，我想这个概念我是有的。好，非常谢谢。第5位是台大城乡所学生何涵玉。大家好，我是城乡所的何涵玉。然后我主要分2件事情来说明现在的状况。第一件事情是从北场到正式指定3月15号通过全区保存之后，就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单位可以申请进去的，连我们课程有需求，其实都经过非常多次的帮忙，还是透过委员的关系才有办法进到里面。那先说明一下我们5月中进去的状况，是台北机场现况非常差，就是第一个是它长了非常多的草，然后积水问题很严重，然后就是这是移车台的状况。然后接下来移车台的状况，前面的草真的是比我的膝盖以上还要高。然后除此之外，它的水池也已经整个呈现死水的状态。我不知道这个要是开放之后，要是没有好好整理，会不会产生很多疾病的问题？那另外更严重的是，它里面的文物其实是不知去向的。我进去的时候，其实有很多东西已经被搬走了，然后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废墟一样，然后非常多的杂物在里面。就是这是主力工厂，然后跟机械工厂的状况一样。然后还有甚至是东侧社区旁边的东侧的宿舍旁边有一些就是仓库，但它已经整个天花板的结构是有问题，它已经崩落。然后再加上其实现在的那个宿舍后面有一个单身宿舍，但里面还有一个老伯伯住在里面。那我不知道台铁进入之后，还有跟文化局是要怎么协商，这个老伯伯可以继续住在这里吗？或者是你们在考量这个后续的规划之后，这个单身宿舍的老伯伯要怎么办？好，那另外的话就是大家最重视的第一个最被指定的那个澡堂，那它现在已经水放掉，但是已经龟裂的非常严重。那我们不知道就是在没有使用的情况之下，它多快就会坏掉。好，另一部分就是一样是一些文物的损坏生锈问题。好，然后就除了古迹的硬体维护之外，我们另外一个想的是，就是在软体的管理策略上，文化部可以做的，除了就是刚刚说到的平台以外，有没有可能是透过这个机会，把全台湾的铁道整个
资源整合起来。那除了像国际研讨以外，我们也希望可以去考量是毕竟我们现在看到的例子大部分都是英国或者是欧洲或者是日本。那其实台湾它独特的地方在于日本殖民时期，其实东南亚非常多的铁道资源是一样在殖民时期被建立的。那有没有机会去串联，或者是要怎么去说一整个东亚的铁道的故事？这个是应该是可以去做的。那另一部分，我们其实最在乎的就是社区的前期参与是什么？那第一个提到的是我们进去做社区调查的时候，发现社区的人虽然知道那里是台北机场，但是可能对它内部或者是大家对它其实没有深切的感情。所以刚刚有提到有一些导览团体或者是民间团体是非常关注台北机场，那也办过很多案子。那其实居民进去之后是非常有感觉的。那我们说这个平台的建制可不可以好好的运用民间团体的资源？或者是甚至是在社区培力之后，毕竟台北机场面积这么大，然后在维护管理上都是一个问题的时候，有没有可能动用社区的志工来帮忙维护？就是即便说不是厂区的内部，在外部，像是一些纸地等等，或者是铁轨，我觉得都是可以动用社区或者是民间团体的力量来进行帮忙维护。那这样台铁可以省下一笔资源，那它只是需要做一个导览跟这些志工的培训而已。所以就是文化部目前在那个这个规划前置作业跟方式上有没有一些想法是我想知道？那以上报告。谢谢。有关于现在现况的部分呢，我想这是我们希望开的一个重视的。那这是我们一定会协助的。那我希望开的一定是如果说有申请的话，尽量是公开化，然后也可以用民间的力量来跟这个环境好的。这是我们的基本的要求和需要来落实的这个部分。然后接下来，我想，因为我们也有一个规划一个团队可以来协助做我们这个，包括对现况的了解，包括未来怎么样部分开发等等这些。那刚刚所提出的有些基本，然后就是我想这个可以应该要马上处理。那我们希望还得这个重视国家署名的未来可以各位，那需要我们公安部来协助我想我们技能对一起来做但是我也是赞同说用开放的角度，让民间来协助，我想这个是没有问题的。我想我们大国使馆它也都开放民间进来，对不对？它还甚至要付费才能够进来整理那些火车的，对不对？这部分，那我觉得这个民间是也是可以应用。那我也希望那未来我们这个团队说也可以整合这些民间企业非常谢谢。第6位是守护北场社团成员刘俊彦刘先生。各位伙伴、各位前辈，然后各位先生，大家好，就是我是脸书的守护北场的社团的管理员之一。然后这边的话，去年也有参与到，就是台北机场运守护我今天所办的那个导览的志工，也有担任这边的志工的部分。在担任志工的同时，其实也有学到，也有看到了一些几点，然后这边是我们这边汇总出来的。第一点的话，我认为是希望能够做一个在地的导览的培力。这里面呢，我觉得可以从两个方向出发。一点呢是台铁导员工的延伸出入，因为在我们去年导览的过程中，我们遇到了不少是导员工他们回来现场跟我们分享，就是跟我们分享，因为他们有些是因为机场迁到了富冈基地去之后，他们变成是因为他们培离太远，他们有的是就是被迫就是提早，就是因此而提早退休，因为本身他们出作要太远，要到新竹那边去，然后他们觉得他们退休生命中好像是缺少了些什么，所以说他们呢，后来他们也在跟着我们的导览过程中，他们也跟我们分享了非常多他们在场内里面的所遇到的一些有趣的东西。比方说，他们去年的时候在导览过程中有遇到，就是有一个老伯伯，他就顺手的从北场那个水沟捡了一块像石头的东西，没有人知道是什么。后来他跟我们说，那个其实是沙尘点，就是我们整个就很压抑，就是其实北场现在的状态就是里面其实很多这种小地方，那这种地方呢都是需要有这些可能以前台铁在里面工作的，我觉得台铁算是在北场，就是台铁以前北场里面的这些员工是台铁很重要的一个资产，是可以好好利用的。这
接下来就是在地居民的参与，就是在去年我们的导览过程中，大概有20个左右，就是我们去年有1000多个来参与我们导览的伙伴，但是我算了一下，大概有20个左右40岁左右的居民，他们是在地的部分。他们有提到，他们从小在听火车声上下去，就早上起来就听到，怎么有火车的声音，就一直找不到车到底在哪里，或者是他们有些人他们感觉到就是地板，他们住福交附近会感觉到地板有在震动，他们完全不知道为什么有时候地板会震动这件事情，然后直到他们去年的导览都进到场内，才忽然间恍然大悟，原来这边里面有火车，原来里面这边的有这个重力锤。所以造成他们以前小时候有这些经验。那我觉得这些在地居民以前那种懵懵懂懂的经验，透过开放可以让他们有更加明了解到为什么以前有这些经验，然后呢也可以让他们跟这个地方产生一些关系。然后第二大点是我们认为这个地方呢，在我们去年导入过程中，它应该可以成为一个就是记忆的传承园区。为什么这么说呢？这里面分成2点，因为像最近几年，其实整个国际间跟台湾也常常在推一个叫 Makerspace 制造者运动的部分。那北场呢，它具有非常多重器具，都是外面很少见的。那如果要做一个技术教育的传承，或者是让制造者去做出自己想要做的东西的话，我觉得这个地方北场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可以让制造者来做一个重机具的一个实习的场域，也可以让台铁也可以发展，或者是整个台湾可以发展出一套属于自己的以重机具为导向的那个制造的运动。然后第二点的话，也是铁道教育的实作场域，因为我们看到最近1年来，台铁越来越多关于就是技职的那种算是产学合作这样子的一个新闻，就是这1年来越来越多，然后跟大型高中以及跟几个学校的这种技职的那种储备干部的制度。那我觉得如果能够使用这个没有在运作的工厂作为一个实习场域的话，那同学可以在这边可以充分的练习，然后同时也不会影响到台铁本身在线上的运作。我想这是或许是一个不错的方式。然后最后一个同整的话，就是我们认为其实这地方如果用及早的定时开放的话，其实对于以下的帮助会非常大。因为比方说跟在地居民以及在地居民的部分，因为如果在地居民可以进到里面去维护或怎样，因为先前我刚才台湾城乡所的班也提到，就是我们先前进去的时候已经注意到里面非常多毁损的一些看似毁损，应该不确定它的状态的一个部分。就如果呢能够让在地居民一起进去一起协助去进行一些简单的维护的话，让在地居民或者是这些老员工跟这个地方还可以再重新有一些连结的话，让这些连结能够及早建立，而不是说到时候开放的时候再去找他们找回来，这样会太突然。他们会觉得我们这个关系怎么突然之前都不找我，突然间到了一个阶段的时候才找我。这样子的话，如果在这种慢慢的建立这个关系的话，我想这个地方的存在会就是北场未来留下来之后，如果有后续的一些更丰富的资料资源，会更加的分配。以上我的发言，谢谢。谢谢。关心现在的这些开放的问题，谢谢。来，我们继续。